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这个第406题这一题要讲完，可能有点困难了，所以我们就把那个前面的部分呢，也许再做一个重点的整理好了哈。那今天的话呢，主要是针对那个第306题啊。那306题部分哈，其实跟我们今天做的那个这个反转的这一题其实还蛮像的，所以你们回去的话有时间哈，尽量可以想想看啊，看能不能自己把那个。就是看着题目啊，就可以把那个程式给写出来。如果可以，表示说你这部分的基本能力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啊。如果不行的话，我建议还是要培养了，因为这个程式设计最重要的话，还是要上机哈，还是要把程式写出来啊。而且除了要会写之外，还要熟练啊，不能说想半天哦才能够把程式写出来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当然我们大概举了几个比较重要的。案例哦，包含就是说，在那个第云端白板上面的第15页部分哦，回去的话，如果你要找的话，其实可以找一下。那308这一题，因为我觉得它还蛮重要，所以我就再补充了一些东西，包含就是说呢哈，这个 for 回圈的写法了哈，所以我这边也有补充一个所谓的 for each 的写法。好，那这个 for each 的写法哦，其实不是 Python 的专利哦，其实还有其他语言也是类似的啊。就是说，如果你希望哦，把一个清单里面所有的这个资料哦，有点像是一个一个从头到尾，它特别说它编号一定是从零开始到它的最后一个编号，一个一个帮你把它取出来的话，那写的方法就是类似这样的：for i in 就后面不是 range 哦，in 那个清单或者是。那个串列，哦，或者是说那个文字，文字也可以把它用配合 for each，可以把资料逐一的取出来。所以其实基本上哦，for i in a 的话，意思说帮我把 a 里面的每一个字哈，通通取出来。那取出来做什么呢？我们要做所谓的数字的累加哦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要数字累加的话。那特别注意哦，关键的地方就我刚刚跟各位讲的，就是呢哈，把这个字稍微放大一下啊。第一个的话就是加一个那个 ans 啊，在 for 回圈的外面等于零啊，也就是说我将来呢会把那个值啊累加放在 ans，所以它预设值等于零啊。然后呢，为了累加的话呢，那我就把这个比如说98765的九先拿啊，98765先把九拿出来，OK 哈。然后呢，因为九拿出来的话，它基本上它是一个文字。那我如果要累加的话，必须把这个九啊转换成一个数字之后，才能够做累加，OK 哈。然后所以我就可以分别把98765分别取出它的数字啊，哈，不是取文字啊，取。文字之后转成数字之后再累加，哦，所以特别是累加的方法，哦，跟刚刚那个文字的串接有点类似。我的习惯就是，反正就是那个变数的名称等于那个变数加上后面的资料。OK，那就是这个就是所谓的数字的累加，哦。那有点，如果假设你实在是记不起来的话，也许你可以把它暂时当公式，哦，稍微很直觉的把它写出来。那最后呢，把这个结果算完之后哈，最后再把它本身的资料，把它怎么样输出一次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把最后的这个九加八一直加到五的结果也把它输出，好，那我们利用那个 format 了，所以你会发现这边又用到 format 点 format，OK，所以哦，这个里面我们用到蛮多，其实所以我一直强调说 format 其实还蛮重要的，因为用到其实真的还蛮大的。OK 哈，所以这个是今天有补充特别讲到的第一个部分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哈，你除了用那个取字转型之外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用计算的啦。只是说我是觉得用计算的，好像这个求余数啦，或者是把它尾数去掉啊，这个其实。好像之前的经验呢，对有些同学来说哦，不好理解啦。所以，当然我还是刚刚有稍微讲了一下哦，细节部分的话，我建议啦。当然，如果你比较习惯用计算的方法，也许你可以用这个方法，倒也是没有问题的。OK 哈，因为我发现哦，在那个
这个书本里面的参考答案呢，它好像也用这个方法，它反而没有用上面的方法。OK，所以也许每一个人哈，习惯的解法真的不一样。那哪一个方法比较好？可能就是你自己要去思考一下，用哪个方法你觉得比较好记，而且不是那种特别需要拐个弯，就是转弯的哦。你不需要特别还要再想说啊，这样不用了，你就很直觉的啊，那个方法相对是最好的哦。啊，另外的话还有像这个开根号部分的哦，开根号其实就是 mass 点 sqrt 的哦，这个其实我觉得蛮好记的，但我自己习惯通常是用 import 一个 mass，然后呢再利用它 mass 里面的这个 sqrt 的一个函数哦，然后去做开根号的动作啊，最后一样啊哦，把它取到小数点的第四位，一样用 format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地方还是一样需要用 format 来完成。当然，如果你不用 import mass 点 sqrt 啊，其实也可以用什么乘乘0.5哦。OK，那只是说每个人习惯不一样啦，反正你也不要记太多，反正你就记一个，你通通可以做出来。但是呢，你要记一个你最不容易忘记的方法，那就是最好的方法了。哦，啊，再来的话呢，哈，还有不定数哦。好，后面其实只要看到题目里面不定数，那记得就是 while 回圈。啊，不过像我自己也是一样啦，我自己比较习惯是，反正以后如果不定数，我就是开头就写一个 while 一嘛哈，反正我不管，我就记不太起来，没关系，我就 while 一嘛。啊，后面的话呢，先让使用者输入完之后再做判断。所以基本上我使用 while 一嘛哈，有蛮多地方其实都大概遵循固定的流，所以你会发现前面我们写过像猜数字游戏或者猜拳游戏哦，好像也都跟这个有点雷同哦，不然你可以回头再看一下那些啊程式哈、哦、啊。另外的话，今天有补充一个所谓的串列部分，好、哦，所以呢后面哈、哦，假如说时间来得及的话啦，也许第六类哦，我觉得也蛮重要的。也许第六类串列部分哦，假如时间来得及的话，也许我们可以再带个几题吧，哦，因为如果你串列 OK 的话，那将来使用 Python 哦，那当然会更没问题。不然的话，如果假设你学 Python 没有学到串列，说真的，将来要用哦，还真的很麻烦。因为你档案读取也好，或者是资料库也好，一定会用到串列哦。所以这部分回去，请各位也许试试看，这个针对第402题部分哦，也许可以演练一下。假如我们今天是先建一个空的串列，并且把后续使用者输入的这个资料全部放在串列里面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哦，该怎么做？哦，list 建一个 list append 哈、哦。那其他部分的话呢，今天最后还有提到有关，就是第404题部分，那其实跟这个刚刚的308题其实有点雷同了哈、哦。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用到这个反转的，只是反转部分的话哈。range 部分我是把它颠倒输出，那当然有些同学可能一下转不过来，不过你或许可以再看一下哈，刚前面我讲的这个影片哈，啊，另外还有提到有一个部分就是 reverse 哦，reverse 特别注意哦，你要先转完之后才能做输出哦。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我想我们今天就先讲到那个第404题哈，那下一次上课的话，也许我们再从那个406题开始，OK。哦，那最后的话呢，哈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要提出来的？还是说回去还要再消化一下？OK，哦，啊，如果大家都没有问题的话，我想哈，我把画面哈再还给大家，OK。那今天的话呢，也许我们就先上到404题哈。那下一次的话呢，再从这个406题开。然后回去如果有时间，假如你比较跟不上的同学哈，也许你回去哈，再花一点时间哈，尽可能的话可以把那个程式哈自己再写过了哈，思考一下。OK，好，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里哈。OK，好，感谢大家。OK，晚安。